看看新闻网。同一天，由于荣光、吕良伟、潘虹主演的民族历史剧《幕府风云》也在北京举行了首播发布会。除了演员阵容强大之外，该剧更是请到了孙楠来演唱主题曲《净土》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孙楠作为于荣光的好友，这次是零报酬演唱歌曲。